好。Hello。Hello， 对呀、啊，今天很难得的绑了双马尾，因为上一次直播，在跟嘉玉联播那一次，然后就答应你们要绑双马尾，我就想说好，就今天来绑吧。等一下，我调一下音乐，我的音乐怪怪的。谢谢伟泽，谢谢你。为什么我连不到蓝牙？等我一下哦，我的音乐有点问题，我重新开好了。Hello， 围城，我记得你，你上一次直播的时候有说要加催我，对不对？我记得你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阿华啊 ，Hello， 小华哥，还有卡车 SYC， 韦泽、亚当斯、冠如粉粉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要聊什么？没有，我们今天，我其实今天的主题我也不知道聊什么。我今天就是我明天要跟朋友出去玩。然后我明天有加一个直播，对吧？你们知道吗？我明天有直播，我明天有直播，因为想说出去玩之后，然后就跟你们聊聊当天出去玩的东西。我就加播了明天的，就是出去玩之后跟你们聊。你们可以猜猜我跟谁出去玩。我好不习惯我绑那个辫子。我几乎都没有绑这种辫子，好难得。我不管去哪里，几乎都没有绑辫子。一定是布丁，没错，有布丁。然后还有一个，谢谢小华哥。还有一个之前的成员，但他后来没有继续的一个朋友，然后是我跟嘉玉的共同朋友。对。不行，这真的太不像我了。不喜欢绑双马尾，但是我答应你们要绑双马尾。嗨，可爱的紫萱，嗨叶兰，有提示吗？对对对，言婷，没错，我们要去出去玩。然后明天再跟你们聊聊，我们出去玩的，上次一起出去的，对对对，就是他，没有错。因为你们同届，对，没有错。卡丘一次就中，好神！对呀、啊，很厉害。卡丘，你怎么知道是言婷？谁回家了？爸爸回家了。Oh my god！ 好，又有人打电话来了呢。紫萱晚安，今天可爱，谢谢博翰。怎么会一直打电话来呢？我记得你们感情好，没错，我们有一直都有在联络，真的真的真的很喜欢我们 Angel 团，还有跟我们三个人的那几个，我都好喜欢。言婷，对，每次直播都会有电话，真的是145号吧？你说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是意思？哦，你说言婷，言婷真的很漂亮，真的，我觉得她好漂亮。啊，对，跟你们说一件事情，就是我 KKBOX 有新加那个叫什么歌单了，你们可以去听。我现在就是在播新的歌单，蛮漂亮的，对，真的真的，期待。你们可以去听哦，等我直播完，我已经加了歌单了。我现在在播的这些都是我的，差你一点。谢谢我是爸爸 ，Hello， 新歌单，对，没错，花花弟弟，
黑哥 ，Hello， 牛奶糖的，知道 AKB48 台北有演唱的情报？不知道，我知道今天那个我马嘉玲抹茶，他有来台湾，可以听，对，很好听哦，这次选了蛮多首，看一下啊，11首，这次选了11首歌。谢谢爸爸，是他们演唱会的特别嘉宾哟。这个我就不知道了，要问公司。来台湾宣传演唱会，对，我有看到影片。我在今天好像忘记3点哦，还是几点忘记，我就看到网络上的影片。刚刚抹茶来了，对，今天是双辫子。好奇怪哦，你们不觉得这个我的脸就是不是我的脸比较适合头发放下来的感觉，可是啊就是不太适合可爱的那种，我比较喜欢绑公主头马尾或是全部放下来。今天只能看半小时没关系 Kuro 专有发文，真的有唱小巨蛋的舞台，我也好想要更可爱，有吗？真的吗？我很喜欢，真的假的？好可爱，真的吗？我很不习惯，真的很不习惯。我好久没有绑双马尾了，而且绑双马尾一般都是在只要在洗澡之前，然后就抓着，然后就哦好恐怖，然后就放下来了。不会很奇怪吗？好吧，谢谢你们。你们看我有戴耳环，我戴了爱心的耳环。其实我今天在化妆的时候就刚好都是用粉红色系的，所以我的裙子也是啊，也是粉红色的。多绑几次就嗯是了，因为不习惯，我觉得是不习惯。哎呦。帮你偷安利了一个粉粉，多了一个粉粉吗？谁？谢谢卡丘，韦泽粉粉的布丁粉，子萱下次可以挑战面面的高。好，我会努力的。好难哟，毛怪啊、哦！完蛋了，各位，帮我念一下这个名字，谢谢你送我星之冠。帮我念那个是什么名字，我不会念。今天刘海好整齐，对，我今天喷了发胶哦。我今天有怎么称呼你，我叫做子萱，你可以叫我安妮萱，但是比较多人叫我孔子的子，然后玉部的萱，子萱。然后我是 AKB48 Team TP 的董子萱，安妮萱。对，我的 Instagram 是 Annie， 然后 AKB48 Team TP。 哦，他是白熊哦，是这样哦。对不起，我看到日文就会吓一跳，因为我不会念。铁臂刘海，对，我跟阿潘学的铁臂刘海。今天是铁臂刘海，什么前面加了一些团体的名字，什么东西，我看一下，那是什么，就是一个日本的女团 AKB48， 然后我们是台北团，有喷发胶，当然有，铁臂刘海一定要喷发胶。布布不见了，什么是布布？可是子萱看到我名字，因为你有英文啊，你是 Kuro。 Yena Hello， 还有吕冠，谢谢小华哥，嗨子萱，嗨吕冠，等一下哦 ，Hello 坤坤，你喷了多少定型液？我就记得我刚刚照着镜子那边咻咻来回喷了蛮多次的。你是艺人，嗯，算是偶像。K
可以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我是 Annie， 然后 AKB48TeamTP。我要出门买饮料了，你要喝什么？我要喝什么？我喝果汁。没有啦，你又买不了给我。白熊走了，白熊拜拜，永远不要变了哟。为什么永远不要变了？什么意思？我很少绑这个发型哎。不上了，哪里走？真的吗？哦，谢谢你们喜欢我绑那个双马尾的，谢谢你们。拜拜，严娜你要走了，拜拜。不会不会，到明天出去玩还是不会，我会洗澡，会洗头，我今天会洗头，我每天都会洗头。说了很可爱，别担心，谢谢你们。好难得会绑这个耶，真的是。截图截什么？麻油铁，麻油也是铁刘海吗？我觉得铁刘海的那个最主要就是阿潘，阿潘铁刘海超厉害的，完全不会动。这么可爱布丁竟然不来，他应该是在上课吧？你有 freestyle 吗？什么 freestyle？ 你说跳舞的吗？很多女生不会，谢谢啊，花花弟弟。不行哎，一定要每天洗头，我一定要每天洗头，我习惯了。天使团都要绑绑看，你说我们天使团吗？应该都。我觉得里面的团员只有我最不敢绑这个，只有我最不敢绑双马尾。紫萱妹妹，啾咪，谢谢你，微尘。每天洗头，今天有弄很久吗？我一般都是开播前大概45分钟准备，就是也差不多，都很适合。就是我是不习惯，因为他们比较习惯，就是比较习惯可爱的双马尾之类的，我是真的不习惯。像我的那个，我平常也都是放下来，很少绑。是 Angel 不是 Angle， 2003，对，没错，我2003年出生，然后12月4号生日，今年15岁。思雅也很适合啊，思雅的脸就是很可爱啊，好年轻呀、啊！谢谢你，卡弹的紫萱，对，没错，那么年轻，对啊，所以还有进步的空等这些空间。嗯 ，Angel 团确实姐姐这个头发最少见，对啊，我真的很少绑架，我下次要变回平常的紫萱了。哎，这样子其实还可以接受哎。我知道有一阵子好像流行这种头发，对不对？然后我都没有绑过。我们家会不会未管未就管未成年少女？不会，不会的，不会。我们现在在聊天而已，也常常把头发，对对对。贝婷也是常常绑双马尾啊，去练舞的时候，她也是很可爱，她的脸就是很可爱。嗯、有没有想说瑞婷绑应该很难？为什么瑞婷绑很难？又不能撕脸。对啊，我们就你可以来看我的直播，还有 Instagram， 这样就可以。未成年烟酒团，我们没有烟酒团，是 Angel 团，不是 An。是 Angel， 不是烟酒。你误会了。好，我相信你不会这样的。我看瑞婷练舞的发型。哦，对耶，你们就想象吧，用想的，脑补，脑补瑞婷练舞时绑双马尾的样子。我今天一直看你，因为我很想绑双马尾，这样吗？
因为绑了才显年轻。哎，我把荧幕调亮一点，我看不太到，可以。好，真的很好看，谢谢谢谢。要去忙着剪档了，子萱拜拜，爸爸拜拜，拜拜。烟酒团成员一定有某韩的姐姐，你说他的烟酒嗓吗？可是我也不，他是天生的，他没有喝酒，他是天生的。很对对对，再戴上眼镜，眼镜在那，不要我不要戴眼镜，不好看，我戴眼镜不好看，会有种书呆子的感觉。No no no， 不行。是天使团好吗？对，是天使团，是 Angel 团，不是 Angle 团，不是。角度团吗？你们是在说我们的脸有那个这样的角度吗？才没有嘞！看看我们想看看，你说眼镜吗？不要，谢谢泽川。谢谢，还有华华弟弟，我觉得一定很可爱吧。可是我觉得我戴眼镜很像书呆子耶，而且我的眼镜就是会让眼睛变小那种。手指魔术倍感威胁了，为什么？专业的，你看，嗯嗯，我是专业的。萌萌子萱，谢谢围城。为什么要笑？我很认真的在做变魔术，你看。我的手指，嘿，嘿，我的手指会突然断掉又合起来，这个你们就不会了。我猜一定是美女神仙吧？有这么厉害吗？没有啦，我戴眼镜真的很像啊！你可以去看我的 Instagram 啊，我的 Instagram 有我戴眼镜的照片，真的，还是我帮你找。我找给你看。昨天布丁现出了超强魔术，什么魔术？快点跟我说，我给你看。什么？我又没看到什么？家有阅历吗？下次我变魔术给你看。真的阅历？好啊，那我下次把它拿过来。我有两只第二只手机。这样子你们看得到吗？这是我戴手机的样子，哎，不是戴手机，戴眼镜的样子。我有第二个，没有没有，很有钱的没有，看不到，真的好好弟弟，没关系，你自己去看，你划我的 Instagram 就有啦。黑框眼镜。我是细的黑框眼镜，戴手机什么？说错了，说错了，不行这样，忘记一下。很多人近视，好像戴这种造，对对对对对，真的真的，这种造型就是文青感。四五个月，对，真的就是蛮久以前抛的。然后我就谢谢华华弟弟。这什么？哎，它没了，消失了。你是不是看过？对，我看过《一吻定情》，很好看呢。姐姐罐罐，谢谢你。我说，哎，这是什么呀？好可爱哦！我是不小心说错，是戴眼镜，不是戴手机。因为我看你们的留言，然后我就会。我的脑袋就会被影响，这又是什么了？是谁送的呀？哦，华华弟弟呀，还有坤坤，谢谢你们，非常好看，我也觉得很好看，真的。对，你们可以追踪我的 Instagram Annie， 然后 AKB48 Team TP，
卡了，不会吧？恶作剧之吻，对对对，我有看，我是看那个，是什么？是谷川雄辉吗？我觉得他长得很好看，可是那一部的电影有被剪掉。对对对，你用 YouTube 可以看他剪掉的部分，我都把它补齐了。外面又下大雨了，真的哦？你们还在外面吗？还是都已经在家里了？在外面的不要淋雨，去买雨伞吧。对，我有看，我有在 YouTube 上面看这个部分。不要追踪，为什么不要追踪叶兰？要追踪啊！晚点，对，说话哥记得带雨伞。谷川雄辉跟未来惠香，我有看谷川雄辉那个版本，超好看，真的。你有 freestyle 吗？我没有。为什么要问我有没有 freestyle？ 新竹没下雨，真的好。有睡，我在家吃凤梨，很好，没错，对的选择。在家里边吃东西边看我直播，不错，很赞。有一小时，手滑跟你只睡了一个小时，真的假的？那你工作的时候小心哦。你说哪一个？是罐头鱼。你说我在家吃凤梨，那个是罐头鱼吗？哪一个是罐头？讯息有做咸的，我也有建议。对，我知道，我有看。对不起，我一直没有改，我晚点改一下。布丁有设定了，好的。哦 ，freestyle， 哦 ，freestyle 是罐头，好，好的，我会记得改的。因为我每次下播，然后就忘记我要做什么，然后我就离开了。Sorry， 谢谢四六什么什么送了口红，谢谢你。没关系，很正常。我的脑袋真的没有很好，有点那个装不下东西，身体要顾好。对，手花哥，哦，四六那是白熊哦，对不起，我又忘了。下播就会忘记，也太可爱。对，我是金鱼，不是这个金鱼吧？金鱼哪是这个金鱼啊 ？Q 嘛是熊的意思哦，那念 Q 嘛，所以是四六 Q 嘛，四六 Q 嘛，好，可以了。比杰星聪明，这样很好的。Kuro 不要偷偷私底下说杰星的坏话，这样不行。金鱼哪对，Kuma。不是差不多吗 ？Q 嘛，哦是 Q 嘛 ，Q 嘛。四六是 Shiro 白色的意思哦 ，Shiro Q 嘛，好难哦，念 Q 嘛 ，Q 嘛哦，很难耶，写一下中文啊或英文。那是我很常做的事情，不行，这样下次我要偷偷跟杰星告状哦。Q 嘛么？什么是 Q 嘛么？什么是库马某？西楼，韩国是西楼，西楼库马，西楼库马，好难哟！不要说日文了。金鱼脑比较大颗，对啊，所以你写错金鱼了，是金色的金的那个金鱼。什么时候会跟杰星一样呢？我跟杰星一样要做什么？我跟杰星一样什么？熊本熊哦 ，Kuma 什么 ？Kuma 某是熊本熊。英文就退步？不会的，绝对不会。布丁在学五十音啊，你明天可以问他好。好，燕婷好像也会五十音。好的，我会加油的。有，我有在练台语，我现在就是没事就说一下台语，没事就说一下台语。日文跟英文，韩寒也在学了，不，大家都在学了，不行，不能这样，我要忘记一些东西了。只要会阿姨西铁路，对，阿姨西铁路是那个嘛，我喜欢你嘛，阿姨西铁路。台语我可以，台语我也可以，你们都忘记了，我是顶端台语的，真的是。
明天拍照也不能PO眼底，对，没错。然后我可以PO我跟嘉玉的照片，怕他日英都不行。对啊，我到时候念英文都突然有个腔调。你就高追，我就介你诶，是不是念得很好？好奇子萱会跟杰勋聊天，会啊，为什么不会？当然会了，为什么不会？没有，我会帮他们拍照，只是不能PO而已。我也会帮忙拍照的。八八八八八，为什么要八八八八八？拍照，对啊。你们聊天有什么话题？我们几乎都是聊音乐，对，就是聊一些乐器之类的东西。有，因为杰西也会唱歌，然后就想说要不要跟我一起合，就是我创做一首音乐，然后他来唱之类的。习惯杰西的错字，我也是哦，啪啪哦，拍手哦，哇，哎，这么厉害，我也是拜拜的意思。对啊，那子萱没和谁聊天，我都有跟大家聊天的。音乐才子的交流，没有没有，是杰信比较厉害。说爱太沉重了，说好什么现在比较流行，什么什么看不懂，不要。等一下，我忘记你的名字怎么说，是不是什么拉的那个？什么什么拉？什么什么？哦，我忘记了。忘记了，给一点提示。才女打错，栗子吧。我会跟栗子聊天呀，可是杰星不是常常，我们都锵锵的。Suki，Sukira， 阿Akira，Akira，Akira，Akira。所以杰星的技能点都。点到音乐了，所以它平衡比较，平衡比来说是个什么 ？Pro 不能说不好听的话会被骂掉，是个笨蛋。你又说杰星的坏话了，真的是。Akira 喜欢是 Suki 哦，那是不是有一个那个牛洞的那个店不是什么 Suki 啊，是这样念吗？我觉得我在你们面前说日文就是完全没有可以参考的价值。组 CP 吗？我看太多人组 CP 了，大家都是 CP 了。对对，不是吉野家。这样子萱有什么苦手的地方吗？什么什么苦手？天哪，怎么子萱也会我欺负？对啊，你怎么会欺负杰星？这样不行哎，你要好好的疼爱杰星啊。好吃 Suki 呀，对嘛 Suki 呀。布丁有说他的 TP 推表，真的？他推什么？他的推表是什么？第一名一定是子萱啊，这不用问了。自己的推自己黑啊，不能黑自己的推，要好好对待他。他神推你，我也神推布丁佳玉，你们都知道的。你跟杰星组 CP 我就加推，你是说以后我们直播啊就开始疯狂的拉音乐然后唱歌这样吗？欸，这也是可以考虑的耶，应该也是可以耶。好，我可以跟杰星讨论一下。其他人都是三推，什么什么哦？你说其他？瑞婷要生气，瑞婷不要生气。虽然我也是神推佳玉啦。你们联播会很值得期待。好，我会跟他讨论一下。子萱晚安，我回来了。Hello， Cantino。瑞婷全晚，瑞婷不要难过，你跟韩寒是同一个那个阶级，我都很喜欢你们的。哎，就说了不能在我这一个地方，然后写日文啊，为什么要写日文？
最坏，不会啊，要对自己的神推最好，真的是你们都不懂。还只有两推，有其中有我，对不对？嗯，我知道一定有我。你只要说 Kuro 很期待，我不信他会拒绝联播，他应该不会拒绝啦，应该不会。子萱今天居然对我记得在上次跟嘉玉联播的时候，然后就答应你们要绑那个就是两条马尾，双马尾，然后我就绑了。我现在没有神推，没关系，没有关系，有推我就好了。懒得哦，绑辫子好可爱呀、啊！谢谢你，米粉泽，噔噔噔噔噔，谢谢。神推毕业了，不要难过，叶兰，不要难过。什么手环？跟你说，你没有什么，什么？谢谢 Cantino。神推手滑哥，原来你们是这种关系的，所以手滑哥都会在你面前跳舞之类的，对吧？那你才会神推他。谢谢 Cantino， 有推就好。真的吗？我说跟平台一样的话，是这样哟。不要害我毕业。手滑哥会跳拉。跳拉链耶？什么是跳拉链？他都欺负哦。你说手滑哥欺负你哦？来，叶兰不要难过，来姐姐这边，我会安慰你的。今天早上六点就南下台南，现在要回台北，这么累哦。Kuro 好好休息，但要记得继续看我的直播。自己推自己，黑手滑哥都说子萱，什么什么都说，你都说我坏话，我真的手滑哥你这样不行啊，不能说我坏话。是一首性感的歌曲哦，真的哦。手滑哥你那么性感哟、哦，你要跟阿飞翔挑战一下那个性感担当吗？是渡边美啊，真的、哦、是这样，哎呦，手滑哥这么厉害。布丁妹妹超累，因为没有自己开车下去，反而要很早。对，因为要跟着那个车的时间，那个要配合车的时间。都说子萱太高哦，真的是这样吗？那谢谢手滑哥。要跳拉链，这真的很厉害。手滑哥原来你这么性感哟、哦，我都还没有这样呢，我都没有走性感路线的时候，哥已经被你先抢先一步了。都说其他成员比较好，小花哥他说的是真的吗？叶兰说的是真的吗？哦，爱你都来不及了。子萱应该还不能跳哦，真的、哦、太那个性感是这样吗？子萱我可以神推财神吗？皮夹不够厚，卷不够推啊。财神？谁是财神？哦，你说你要神推那个财神，那你要推我，你就可以神推财神。今天有我有看到你，哎呦，按到东西，我有看到你去那个我们拍照的楼梯间拍，你有标我，我就有收到那个提醒。子萱，我去看一下面面跟法法，我等一下应该不能，应该你一定要回来哦。Kuro，我等你。要把衣服放下来，这么性感吗？哈，这么恐怖？口对口巧克力？什么口对口巧克力？什么？好啦，没错 ，Kuro， 你很乖，很乖。今天开到几点？今天开到九点，对，九点。最喜欢的舞蹈之一，手头哥你喜欢性感型的啊？可是我不性感耶，我不性感怎么办？哦 ，sorry，
我习惯抓着头发 ，sorry。华华弟弟，你怎么对手滑哥比心碎呢？我只在这台不乱跑，很好。叶兰你也很乖，你们都很乖。那我等一下回来。好的，好的。卡丘说：“对了，哈，可是我不性感啊。”口巧克力有个动作是用嘴巴传巧克力。这什么什么什么？我好吧，我等一下去看一下好了。我喜欢可爱型，谢谢 Cantano。那我今天应该比较可爱，我今天绑了那个辫子，真的是很难的。手滑哥欺负花花弟弟，不要难过，姐姐保护你。我也喜欢可爱型。好，我知道，因为你喜欢布丁，你就喜欢可爱型，姐姐可爱就行了。谢谢花花弟弟。等一下，我好忙。为什么你很忙？阿华不要乱。你可以跟布丁跳口音。什么是跳口音？你是说那个吗？嘴那个？你说巧克力的那个吗？不止跳拉链，还要跳巧克力。手滑哥，你喜欢的都这么奇怪吗？我喜欢紫萱型。布丁属于搞笑，布丁是属于很嗨的那种类型。看我推表，对，我知道卡丘丁是喜欢可爱型的。我帮你排公演。手滑哥，你要有公，你要有公演了。那第一首就是拉链，然后第二首是巧克力，这样吗？记得帮我录影哦，我要传给我，我要看一下。是嘴对嘴巧克力的简称。那是一个跳舞的动作吗？就是巧克力，然后两个人，然后嘴对嘴这样吗？为什么我觉得这个画面有点特别？最喜欢哪首歌？目前练过，我超级喜欢那个。等一下 ，Happy Rotation 这样吗？是这样吗？我有念错吗？反正就是闪亮的幸运，我很喜欢这首歌，然后我也喜欢勇往直前，超好听。对，没有念错，没有在想英文，是闪亮的幸运。我看我按到了什么东西。好，没有。拍哪首啊？哦，对，阿贝桑有说我适合哪一首歌。等一下，我又忘记了。我的那首歌我有去看耶，阿贝桑竟然说我是 center 耶，超开心的。我看一下是哪一首，我忘记了。哦，纯情主义啦，纯情主义，主义的 C 位，对，纯情主义。我有去看，这跟平常的风格不一样。纯情主义，纯情主义，那首歌也很好听，我有去看，真的。怎么了，吕冠？你怎么？好，又不能回收，没关系啊，我也常常打错字啊。我在跟朋友聊天的时候，他们都要自己理解我在打什么。因为我会漏一些字，然后又写一些错字，就是我打太快就没有在注意那个选字那种东西。是不是熊熊刚刚喊喊也怕他生气，子萱也怕他生气？还好不会很凶。喉咙，对，好，那我喝个水，不要，我要喝果汁。好了，可以跟杰星比一下错字。杰星很严重吗？错字有豆皮王没？好的，那我应该不会是那个错字王。未看先猜，错了，错了，错了，没有，我是喝西瓜汁。造纸吧，造纸，你可以解释一下吗？我可能不太知道。
我中午才喝西瓜汁，很好喝耶，西瓜汁。怎么了？完蛋，怎么了？制服真爱什么东西？我跟阿北想说我喜欢不穿什么？赵毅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文组的，对不起，我的国文有点问题。不要为难我啦，不要为难我的中文，我的中文就是有边读边，然后没有边读中间。对不起，你们害我现在很热，太热了现在，不行。这个应该不会念错吧？等一下，这是有什么写有什么两个音的吗？不行，我不要念，不要念。蔡伦，为什么是蔡伦？我不要念。他也在喝西瓜汁，他是温的，不是，是凉的，不要喝。我看他的那个字粘在一起，我连看都看不到，你就问我。哦，你们知道有一个就是全部中文字里面最多笔画的一个字。我知道那个，你知道一个水再一个满怎么念吗？上面一个水，下面一个满出来的满，你们知道怎么念吗？生，这个字这蛮难的，不会念。蔡伦赵子，是那个 biang，不是招财进宝，是 biang， 是指那个面团很 Q 的意思，是不是？是不是 biang？哎，我又念错，然后又要被你们笑了。没有，你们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。一个水再一个满怎么念？不知道是怎么念啦，不知道。一个水再一个满，日月当空。不知道，水和满不是，对，一个水再一个满啊，你们猜怎么念？不行，不能谷歌，快点回答。就念水和满，不对，错了 ，baby， 手滑哥你错了，不会。武则天造创造的造，百度 ，no， 闪不对，太难了啦。哈哈，这就姐姐来教你们吧。这个字念废，很废的那个废，一个水再一个满，水满，废，对，废。所以你要就是，宣不是宣是废 ，for， 造诣 ，I know， 对，水满，废。所以之后要说别人的时候，你不要打这个废，你打另外一个废，你就写水满，人家就看不懂你在做什么。不是念溢出来了，不是，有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姐姐什么子萱姐姐好什么？花花姐姐你这样不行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说姐姐呢？这样姐姐会难过。对，水满念废，谢谢子萱老师，不客气，中好喵喵同学。不要乱叫，这是我们班同学发现的，然后就有一个人名字叫狒狒。所以子萱在聊什么？在聊那个很难的字哦。好，大家都不要说。我问 Kuro， 你知道一个水再一个满怎么念吗？上面一个水，下面一个满。你们这样子，他就知道了，不要再留言了。嘿，骷髅，你不知道对不对？我告诉你哦，这个叫做废 ，for a 四声，这你们就不会了吧？他不会，对，骷髅你不会，不用担心。这个字怎么念？不知道，永日，对，指向外国人，骷髅。不然怎么念？就念 Kuro 啊。说你很，不是，我没有这样说。那我不会，那你去问杰星。好啊，
真啊，这正念真坏。我刚刚真的愣住。哦，水满就是溢出来的意思哦，所以一首好歌其实也答对一半了。哦，我以为你在说那个字念出来是。生气，不要生气啦，手滑哥。只是要 diss 解心，好，那我不要帮你了 ，Kuro， 你自己去 diss 解心，你在他面前就会心软，然后不 diss 他。考文真这个字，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，不要这样子让我跟嘉玉的感情变淡了，不能这样子。哦。我有个提示来了，我要回答你刚刚的问题。我看一下是谁。哎，有点久了，等一下我查。哦，强纳森，我知道这个字怎么念了，念强。我不知道三个水怎么念。不用，就念不用，不用。我知道啦，哦。对，强啊，强强强！我有提示出来了，为什么你们没有？你们为什么会知道是爸爸？为什么？嘣哦嘣！为什么你们会知道是爸爸？真的是奇怪了，你们。为什么你们会知道？翻字典声音很，他没有翻字典，他在找那个纸，然后给我看。因为，哦，好，我又有提示出来了，三个水念苗，苗，你看，我都会耶，真的是，不要再说我国文很差了。布丁也都把爸爸当作工具人，没有没有，我知道爸爸的工作。昨天某成员爸爸生日还要做道具，谁呢？我知道，三个牛是不是念彪？是不是？我有那个感觉。我相信，谢谢 Kuro， 谢谢，有你相信我国文很好。三个木呢？生啊，哦是奔呢、哦？哎，我刚刚说什么？我说标，对不起，是奔。我、哦、就是很快的意思嘛，就是冲刺啊。哦，真的就很像没。主播晚上好 ，Ben 晚安。就说我对其他成员都很好，除了杰西。哎，这样子不行啦 ，Kuro， 这样子不行。你这样太坏哦！不要再考了，不要再考了，你们不要，我直接无视你们，无视无视。同事爸爸工具人，考试不用考念字哦。No， 略过这个话题，我们继续。为什么你要笑花花弟弟？你怎么笑了 ？Hello， 永豪。三个牛就是冲去吃牛排，所以是奔，没错。可以不要无视我，可以可以可以 ，Kuro， 你对我很好，我不会无视你的。下一个话题是什么？不知道哎，你们继续留言，然后我就会想到下一个话题要聊什么。耶、yeah, ，那我爱手滑歌怎么念？我也不太清楚怎么念耶。边缘忍者联盟的毛怪船长，我回来了，你回来了呀！那子萱吃 Pocky 棒会先吃掉饼干还是直接吃掉？我会先吃掉那个巧克力，就是上面巧克力，不然就抹茶草莓什么的，先吃掉，然后再开始再吃。手滑go out out， 对啊，我真的不会念，太难了，那几个字看不懂。好，我走，不要走，手滑哥，你也是留棒子吗？
对，真的，我不一定也要看那个场合。假如在家里，我自己在家里，我就会先吃掉上面的巧克力，然后再吃棒子。可是如果是在外面的话，我就直接吃。我也只吃，没有，我喜欢吃饼干，我喜欢吃饼干。我先把不好吃的吃掉，再吃好吃的。我都这样欸，我吃饭的顺序就是我先把不好吃的吃掉，然后再吃饼干。不是，再吃好吃的部分。没错，我都一口吃，一口吃掉，一口它很长欸，要怎么吃掉？我都不吃，不好吃。对，为什么会先把巧克力吃掉？因为不好吃啊。等一下，我再继续考你们话那个问题。折一半呀。那吃披萨会先，我会先吃前面。直接买饼干不就好？可是我也不知道啊。就是想要吃两个的时候啊，你想要吃巧克力又想要吃饼干，然后这两个要选一个比较好吃的，就是饼干呢，然后睡觉先吃掉巧克力再吃掉饼干。不公平，为什么不公平？没有不公平这件事情。想到什么考我们的？对啊，然后就查了 Google 一大堆。不喜欢巧克力，就是有时候想，我不是不喜欢巧克力，是两个比起来比较不喜欢巧克力。我喜欢巧克力。先别急着吃棉花糖，我没有急呀、啊，我知道这本书哦。我们妈妈常常小时候的时候，她都会说工程数学好了，可是我现在国中，我数学学的还没有那么专业。要考怎么开船吗？为什么要考怎么开船？我不会开船耶，我不会，我不会开船。那你布丁会先，我会先吃布丁，哎，不会耶，布丁我会一起吃耶。会背三字经吗？不会，不会背三字经，不会，完全不会。Rika 学的吗？等一下， Rika 是不是刚刚有一个日文人的名字，然后叫 Rika， 然后我又忘记是谁了呢？等之初不会，不会不会，我背过弟子规，但是我忘记了。我也背过长恨歌，我也忘记了。我也背过，我背过好多，然后都忘记了。哦， Rika 是一真，真的。有。Rika 是一真哦，木兰诗我也背过。哎，木兰诗好像是九年级还八年级背的。等一下哦，哎，有点忘记了，你们开个头，我搞不好会背过《出师表》没有？现在数学学到哪里？我们数学现在学到什么？二元二次哦，好像是。老师哭了，不要哭，老师。唧唧复唧唧，木兰当户织吗？我忘记了啦。可是我再看一下，我应该很快就可以再背起来。简单了哦，什么简单了？木兰五掌雄，这个我知道，这句话非常的经典。我背与紫萱的距离，好，开始，叶兰，开始背吧，开始，我要看你怎么打下去，开始。西是买紫萱，右是买布丁，才不是右是，不是那个什么东南西北那种的吗？零距离。好哦，叶兰，可以的，可能会拍真人版，真的好，木兰会拍真人版。我与紫萱零距离，那不是雨林的吗？与你零距离。雨林啊，与你零距离是东南西北哦。对啊，是东南。你为什么一个西一个右？华华弟弟跟我一样，是不是国文都不太好？
这样子是我们家的那个遗传都不太好嘛。不要抄袭别人自荐词。依兰干嘛哼？为什么犯了七元罪的人有点烂？最后是编数时哦，这个我知道，那个，拔什么什么，拔树拔山倒树而来，盖伊癞蛤蟆也，然后去之别院什么东编数词去之别院，说诗说没有，我国文是体育老师教的。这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还只是开玩笑？国文真的是体育老师教的，真的假的？我觉得国文老师会很难过，因为我国文不太好，而且我们国文老师是导师，他一定很难过。背这个真辛苦。忽有庞然大物，拔山倒树而来，盖伊白熊也。白熊，你不要不能说自己是那个庞然大物，不能这样子。跟你赌，一定。会被忽略，我看我忽略了什么？我爬上月台，掉了一地的紫萱。那是什么东西呀？不对，是橘子。哦哦，你说背影哦，是吗？我看到了，手华哥不要讲，我有看到了。念了五个字，什么啦？必先推紫萱，没错。竟然知道，当然知道咯。那我体育课一定是高桥哲也教的手滑哥的背影。就是父爱，所以手滑哥有父爱，没错，一定有的。等下我一直忽略你们是吗？必先推子，谢谢下课。好，谢谢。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后已己已己已啦已啦。好，我看一下你。鬼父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斯人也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。哦，我又忘记哦，不要再考我国文了啦，讨厌耶！还是我抓到你的错了，你写错字了。一直玩这个嘛，不要乱说，反正是尬聊。对，我们现在在聊天。母亲的教诲，母亲的教诲有啊，有背，但是忘记了。看到紫萱，像看到我未来的女儿。你未来的女儿一定会长这样的。秀贤，未来的女儿，喂，那你以后要带你的女儿来看我们，一定要哦。我快没梗了，求救，加油。我觉得我就是很不会聊天，我不小心又拒点你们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只会背柯基的教诲，那你背一下柯基的教诲，可能跟紫萱一样可爱吧。秀贤，快点说回去。聊什么？你讲侃侃。我的腔调怎么变了？我觉得一定是我最近看太多那个，就是内地的影片，然后就讲话腔调。柯基教诲，笑死，笑死，你退伍老兵，不行，很好笑。不小心说出去，小姐姐啊，要不要一起出去玩？对，他们都说小姐姐、小哥哥都在玩，比较轻松。对啊，我现在都在玩。
初一吃素，初二吃醋，布丁吃醋。我有看布丁说这个，我绝对不会说这个的，我一定会舌头打结。对，电子带正电荷，电子是负电荷，电子是负电荷，没错、哦。师生什么？小姐姐啊？对对对哦，什么东西？什么？你们？哦，我真的觉得我理解能力很差，不行啊！涵涵说过，电子是正的，电子是正的，电子是负的吧？为什么电子是正的？电子是负的啊，直子才是正的，然后中子不带电，不是吗？对，我布丁跟我联播的时候，我感到非常的放心，因为他都不会漏掉你们每个人的礼物，哎，好厉害哦！理解能力差不是一天两天了，因为涵涵哦，对，涵涵是比较属于文科的，然后我是属于理科的。子萱浅浅一小，小孩子就是小孩子，就是个小孩子。我今天看起来比较那个 Yuki， 比较小的感觉。对不对？看起来比较小。欢迎理科姐姐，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理科姐姐的频道。电子带负荷，对，负电，对啊，我是子萱科，今天看起来十二岁，今年十二岁，我是今年五岁的演员新之助。今年升国中，对，布丁太聪明了不好，布丁是那个脑袋动很快，我脑袋像卡住了一样，都动不快。老师这题不太会写，可以教我们，来来来，我来教你。哈，我今天这样不是，我觉得应该上次然后当老师，上次长得比较像老师，我今天长得比较像那个学生，智商可能20岁。布丁昨天绕口令念得不错，我不会绕口令。初一吃素，初二吃素，初三吃素，初四吃素，初五吃素，初六吃素，初七吃素，初八吃素，初九吃素，初十吃素。我完成了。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，可以的。吃手滑不吐手滑皮，但不要说出来。关山官方观光网站，我要两个两个停，等一下来哦。关山官方观光网站，哦，好难哦，不对，我今天有准备这个，然后我一直没有拿上来，真的是，我又忘记。我今天有带批注来跟我一起直播，不是批注，他是兔兔。兔子哭，兔子才没有哭嘞，兔子他是在笑，你看他在微笑。嗨，兔兔 ，Hello， 是卡纳赫拉，对呀、啊，他是卡纳赫拉。不要吃兔兔，我知道这个电，这个影片片段嘞，我们学校有放过。你刚刚在吃西瓜，然后我今天在喝西瓜汁。他很可爱，真的，手花哥你有一样的，不是手花哥啦，是 Kuro， 你有一样的，知道为什么你脑袋？东欧动不快，东欧应该是都动不快吗？不知道，为什么你脑袋都动不快？不知道，为什么？兔兔哭了，因为只剩25分钟。兔兔不要哭。西瓜的，哦，确定兔兔手上
不是 open 这样头上，不是，它是西瓜，它在吃西瓜，你看它在吃西瓜，这不是 open 这样，错了弟弟。紫萱喝水，好，我喝水。Hello， 现在国三生，对，没有，我已经国三毕业了。吃西瓜会吐籽吗？兔兔，你吃西瓜会吐籽吗？他说，我吃西瓜不会吐籽哦。我小时候以为吃西瓜那个把西瓜籽吃进肚子，肚子里面就会长出树，然后我就不敢吃籽。哎，小孩子真的是吃西瓜不吐西瓜籽，不吃西瓜倒吐西瓜籽。对，我好兔兔不兔子。哎，对耶，兔兔不兔子，兔兔会吃籽。都被妈妈骗。对，现在暑假，对，我现在有很长的假期，非常的悠闲。你姐跟我一，你跟我一样，对吧？是不是小孩子都会被骗？谢谢金佑送我看好你哟，谢谢贝人送我 love you， 傻的可爱紫萱，这是小孩子，我现在已经知道了。没报批注，因为我想说，那个卡纳赫拉比较大只，所以我就抱着卡纳赫拉。西瓜籽也不好吃，就是很懒呀，就不想要吐掉，很懒，直接吃下去比较快。你跟 Mina 想的一样，对啊，小时候都是被骗的。今天可爱，谢谢 Ben。西瓜树有多高吗？不知道哎，很高吗？芭乐籽比较好吃，芭乐籽不好吃，涩涩，不喜欢。芭乐，我知道小迪，你吃芭乐啦，你吃芭乐啦。因为紫萱跟恐龙一样可爱，为什么我跟恐龙一样可爱？你吃西瓜常常出了西瓜籽，长出了两条辫子。没错，我刚刚吃了西瓜籽，然后就长出了两条辫子。啊，对，西瓜是地上的耶。好聪明，吃芭乐啦，吃芭乐啦，因为恐龙反应很慢，对，反应超慢。我在就是我朋友啊，在讲一个好笑的东西，哦，真的很夸张哦，我就是听完，然后隔一秒钟，然后才开始笑的那种，我真的觉得我好奇怪，那个脑袋就是跟不上那个 tempo。你吃芭乐啦。撒地上，我就是地上啦，差不多啦。龙人等级的，我朋友就他们笑完笑一笑，然后看到我才笑，然后又笑得更开心。细细品味这个笑话嘛，对呀、啊，我在慢慢酝酿，嗯，对，这真的蛮好笑，然后才开始笑，不像他们一听到笑话就开始笑，这样不行。有空紫萱，好哇、啊，好哇、啊。有空的话就去。为什么要笑旅馆？你在笑什么？你在笑什么旅馆？一定在想等等要做什么反应比较好。不是，我是在想那个笑话哪里好笑，然后就开始联想，然后再哦接到那个好笑点了，然后再开始笑。不懂哎、欸，有些人就一听到，然后马上就笑，真的太厉害了。加油，要上小巨蛋舞台哦！好的，我会加油的。我也好想要去哦。我发现光留言隔一段时间问紫萱都接不起来。好，我会训练我的记忆力的。太难了。我也，你希望你们成员的，我也想要。
我也希望，我也想要。那姐姐听得懂品涵姐姐的笑话吗？她说了什么笑话？她说什么笑话了？其实直播就是在训练这一块，久了就会习惯。对，其实我觉得我直播我有进步了，我现在比较不会害怕那个镜头，是真的。我上就是上舞台比较不会那么紧张，我有进步了。以前我看到镜头就会闪躲，然后这样躲起来，哦，真的有进步了。有，我有进步了，手滑哥，有了。约品涵约会活动说，什么可以拦垫子？然后他说什么？举例一个，什么饮料最好玩？什么饮料最好玩？什么饮料最好玩？我想想哦，我不知道哎，什么饮料最好玩？红灯绿，红橙黄绿。等一下，我要酝酿红橙黄绿可以蓝电哦，蓝电子哦，懂了。等一下，华华弟弟的你那个是什么？喝剩的饮料，喝剩的饮料，喝剩是好玩的意思哦。我的台语应该是好玩的意思，喝剩的饮料。我现在要剧点大家了，对不起。子萱不是台语 top 吗？对啊，我会念喝剩啊，喝剩的饮料，饮料，对，就这样念。不用，手滑哥不用讲，不用讲了，没关系。我讲话不好笑 ，PTT 啦，哦 ，PTT 上的笑话这样吗？所以平常都会去找 PTT 上的笑话。那个小晴不是也是常常讲冷笑话吗？我觉得子萱反应比刚刚笑话好笑。对，我朋友也都是看我反应在那里笑的，我就是慢一拍，然后什么都不懂啊。不行，这样你站在我面前我都想笑。为什么会想笑？真的是小晴不会说笑话。会啊，小晴会说冷笑话啊，然后会一直撩大家。为什么不会？综合喵喵，小晴会啊，真实的反应很好啊。不行，要训练自己反应快一点，这样比较好，不然这样子我都跟不上大家的 tempo。 那下次叫小晴讲给我们听。好啊，小晴很会讲，因为哈华本身就是个笑话。为什么华华弟弟是笑话？姐姐知道候鸟为什么是告白高手吗？不知道哎，为什么被骂了？对啊，你刚刚华华弟弟，你刚刚打的东西被骂掉了。你打了什么不雅字词吗？对，小晴都会对我们说笑话，还有撩我们。快点公布答案吧，华华弟弟，因为他会壁咚。就是你刚刚去查的吗，华华弟弟？壁咚，子萱，你常跟得上我的梗，反应就算快了。好，我会努力跟上你们的梗的。谢谢叶儿等于年 Mina 送我口红。对，小青也很会找话题，真的很会聊天。面面啊，阿潘，小青，还有谁啊？那个布丁应该也算吧。我觉得这些都是很会聊的人。平常讲很多笑话，我都有记。
好，那我下次也讲个笑话。不行，我讲笑话都不好笑，我讲笑话讲到一半就会开始笑，我要训练一下。我还在 ，Kura 还在，辛苦你了，拜托别，但这样你们都要记起来。我 Kura 快去睡 ，Kura 你要去睡觉了。我喜欢子萱文静的样子，可是我太文静，然后就太文静了。我已经听好几百个，我现在查，我现在查，我又查到你们不知道了。你们等着看吧，笑话大全。刚才就听你们聊天闭眼休息了，我在客运上有点累而已，没关系，如果你累的话可以休息一下。稀饭比较慢，嗯，对，真的就太稳定，不行，我要开始，我要学习讲笑话。子萱是可爱担当，担当吗？如果不在乎是还好。我要来了，我要讲了。为什么我觉得我看的都不觉得好笑了？如果，但是不要呛，拜托。好的，我不会呛的。团内谁笑点最低吗？找他准没错。是杰星吗？你会这样说一定是杰星。不行，我觉得我找的都不好笑啊。真正笑话要严肃的笑话，不好笑啊，我觉得不好笑。真的不好笑，什么刀最长？就是脑筋急转弯吧，我不知道哎，什么刀最长？对，最长。Long刀 too long。这些都是冷笑话，不行。我下次准备好再跟你们说好了，我一时之间找不到好笑的笑话，都不好笑。旅馆失败了，我去面壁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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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面壁，你这样已经很厉害了，我可以讲出这个东西已经很厉害了。我之后讲的笑话应该是我要去面壁，你们就看不到我直播了，因为我讲的笑话一定不好笑。你们已经讲不错，反正急转弯其实不好笑。对，有时候好，我讲好，我实话跟你讲，布丁会讲，他会撩我，他一直撩我，他平常都会背一些撩人的那个句子，然后撩我。我很认真，我很认真笑。好，开始，手滑哥，开始。我期待你的笑话，不用笑话，姐姐一样就好了。好的。我平常就是没有没有，我下次直播会跟你们聊我明天出去玩的，后天叫他撩我。讲完了。为什么讲完了，手滑哥？布丁本身就很好笑，布丁才不好笑，他很可爱。为什么讲完了，小华哥？你看华华弟弟也不懂，我后天生日叫布丁给我生日礼物。哦，好啊，不好笑吗？你看吕冠跟华华弟弟都不认同你这个笑话了，我要配合你笑一下，真的很好笑。不行，这样好敷衍呢，不行。布丁超饱，真的，你看你笑，手动翻白眼，大家都看不下去了。手滑哥再准备一个，很敷衍，没错。我不会，哦，演那个很会这样子的啦。快点，你们准备一个笑话，让我笑一下。好，注意咯，好，开始，手滑哥。
好笑，好好好，开始，我准备好要笑了。阿华爱品涵，嗯。为什么这是笑话？为什么？华华弟弟，这不好笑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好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这样子？干旱，你要说，你要送掌声鼓励，大家都在笑，这是无奈的笑，不一样，不懂，这有什么好笑的？来加值能量，好，继续工作热，好啊。那你要，那你要说一个笑话，你要开始说一个笑话。好啦，等不 catch 不到笑点，为什么？哪里？笑点在哪里？阿华爱品涵，阿华爱品涵，为什么阿华爱品涵会很好笑？好好好，来来来，华华弟弟，快说一个笑话！你们都要说好笑一点的，你们那个不好笑。因为我们都是手滑哥的错。我知道姐姐不要一直说，我很害羞。好好好好。Why did the students eat their homework?为什么学生吃掉他们的作业？我不懂，我不懂，我不懂，不懂。为什么爷奶 ？Why？ 好 ，Kuro， 你也来说一个。Because the teacher said that it was a piece of cake 。这有好笑，这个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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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爷奶不错。想想英文。六，这讲过有吗？有讲过吗？没有讲过啊，这蛮好笑的耶，奶不错不错。俚语，英文俚语，好啊，你们打我来念，这样吗？今天子萱让我好好奇，待在这里聊天，好想待在这里聊天，但是听广播什么都听不到。为什么要听广播啊？在别台讲，应该是在别台讲。我没有，我推杰星本身就是个笑话，因为大家都来看。你是在出糗杰星不行，要好好的爱他。我在品涵台，哦，你怎么两个都说 ？What kind of apple isn't an apple？ 什么样的苹果不是苹果？嗯。不知道，不知道哦，马嘉玲哦，在广播，台下都很爱看 ，a pineapple。我觉得刚刚比较好笑，我觉得那个 piece of cake 比较好笑。华华弟弟，你不是也要讲一个吗？你怎么没有讲？哎，是华华弟弟吗？我看一下哦。还是你已经讲完了，然后我都不知道，是这样吗？我觉得难度有点高。你是说我会跟不上那个 tempo 吗？还没，还没，好好好好好，我等你，我等你。其实阿华比较倒霉，子萱很适合绑辫子哦。谢谢你，米粉子。嗯，辫子，谢谢你。阿华其实想讲更冷的，但是现在时机不对，是这样吗？华华弟弟，不能讲冷的，我要好笑的哦。我刚刚要讲的笑话本来是，地瓜照相会变成什么？地瓜照相会变什么？
什么？不知道啊。地瓜照相会变成什么？番薯？为什么？地瓜叶。这个有好笑、哦，这个有爷奶已经两名，第已经说出两个好笑的哦，你们输给爷奶了。这个蛮好笑的，地瓜叶，真的真的蛮好笑的，真的这个不错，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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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很厉害，这很厉害。杨杰，你已经是本台第一名会说笑话的人。感谢品涵，赞叹品哦，品涵说的，那你们以后就记好品涵的笑话，然后来说。什么龙最贵重？什么龙最便宜？龙？什么龙最贵重？什么龙最便宜？不知道、啊、什么台最什么龙最贵重，你们是不是其实大家都看过了，然后就我不知道你的笑容，宝丽龙最贵重，不错，我的笑容最贵重，真的这样子觉得吗？为什么草莓酱你现在才来，我都要关台了，这样子不行，萱萱儿 ，Hello， 这是 diss， 不要以为我不知道。子萱遇到会考后脑筋最转不过来的半小时，对我这半小时我都转不过来了，你们说的话我都听不懂了。全世界最大的马铃薯长在哪里？不知道，哎，你们第一次听也不知道吧？长在土里，我很不会被冷笑话，倒是真的。土里，公主、美人鱼、灰姑娘，谁最会开车？不知道，我随便猜一个，公主。我随便猜的，那是什么？公布答案，最大的马铃薯长在哪里？因为会甩尾。卡哥很厉害，美人鱼甩尾，但事实上都是三宝。马路有三宝，没听过的话，对啊，对不对？很难耶，都没听过。台下真的很冷笑话台派，我听过很多次哦。甩尾，还没有答案啊，那个最大的马铃薯，请公布答案。爷奶，请公布答案了。为什么不公？答案是长在土里，答案就是长在土里。哦，是的，吼、哦，这不是很一般吗？这就是长在土里，不是一般都长在土里吗？真的是，现在就流行那个冷笑话是吗？我要来念那个了，那个叫什么？那个排名了，我要念排名。爷奶结冰了，对啊，你期望太高，对啊，我很期望可以听到真的很好笑的笑话。我觉得刚刚 a piece of cake 我可以接受，甩尾我也可以。咸蛋、鸭蛋、鸡蛋、鹅蛋，谁最会作弊？不知道哎，应该不是鸭蛋吧？鸭蛋都考零，鸭蛋应该不是鸭蛋吧？是什么？咸蛋，因为咸蛋超冷。
你们太厉害了，都可以想到这些，都会想到这个。杰星是 Ben Skin， 是 Bing Skin 吧？杰星是 Bing Skin。城门鸡蛋糕。哦，鸡蛋糕是这样吗？可是他说是咸蛋耶。无奈子轩也好有趣。Ben Skin 是这样哦。不行，我现在又跟不上你们的那个 tempo， 我要来念排行榜了，不然我又跟不上了。我们来念 tempo 吧，欸，不是念 tempo， 念排行榜吧。好，不用管我，我都自己乱讲，我也没听过。What do you call a sad strawberry？ 很难过的草莓，怎么称呼它？不知道，公布答案。你们害子萱腔调了，对啊，我看不懂，是不知道。蓝莓 ，blueberry。Blueberry 很蓝，很那个忧虑的 berry。熬夜要喝什么饮料好？蛮牛，不知道啊，不知道，不行，我听不懂。对，不知道，答案都是不知道啊。为什么答案都是不知道？哦，冷笑话的答案是不知道，我是不是讲了？不要业配哦，哦对，没有，我刚什么都没有说，大家忘掉，我什么都没有说，我说蛮差蛮圈，什么都没有。好，我要念那个排行榜了，开始，要开始喽 ，start， 第十名是叶兰。恭喜你叶兰，恭喜你叶兰，恭喜你叶兰，叶兰叶兰叶兰，第十名。好，第九名是华华弟弟，恭喜你弟弟，你是第九名。坏人跑的高桥成你来啦。第八名是金佑，恭喜你金佑，恭喜恭喜恭喜你金佑，恭喜，谢谢姐姐，不用客气。第七名是 Ben， 恭喜你 Ben， 恭喜你 Ben， 恭喜你 Ben， 恭喜。第六名，我要看，第六名是综合喵喵，恭喜你综合喵喵，你是第六名，第六名，第六名。子萱，我迷恋你 ，love you，love you too， 不用客气。哎，第五名是冠如粉粉，恭喜你冠如粉粉，恭喜你冠如粉粉，恭喜恭喜恭喜。然后，哎，当机，第四名是下课。恭喜你下课，恭喜你下课，谢谢下课，谢谢下课，谢谢你。好了，来到期待已久的前三名，你们可以指定，诶，是前五名，指定动作吗？诶，是前五还是前三？好，前五好了。好，我们巴库巴库，我们先说完好了。第三名是 Cantano。恭喜你 Cantano， 你是第三名，所以你可以指定我动作，前五名都可以。对，好，诶，前五还前三，怎么两个人都有答案？好，那就前五前五。第二名是卡丘，恭喜你卡丘，你是第二名，谢谢你，谢谢谢谢卡丘。好，第一名是永远的超级粉粉手滑哥，谢谢你手滑哥，谢谢手滑哥，恭喜恭喜恭喜，你是第一名。好，我们可以开始指定哦，谢谢手滑哥。
谢谢。好，来了，前五名的时候到了。第五名，冠如粉粉，请指定你的动作，请指定动作。Wink， 谢谢子萱。好 ，Wink。哦，大家这样，你们截图技术要加油哦。好，来哦，开始。我 Wink 三次，你们要自己抓到哦。好，我是不是要闭起来这样？好，我不行了，我眼睛要抽筋了。第四名是下课，下课你在哪里？下课下课，你可以指定动作，请指定动作，截到崩图，删掉，删掉它。Where is 下课 ？Where is 下课？下课，你不见了吗？下课已经下课了，不要上传云端，然后再删掉啦。下课已经下课了，好吧，那我们就往后一名喽。下课，下课你在吗？下课，下课。下课离开了，好吧，那我们往后一名吧。那我下次补给你下课。他要等上次上课了，下次上课。好，那没关系，我今天先演一个。所以第六名是综合喵喵，你可以指定一个动作哟。综合喵喵，不要，综合喵喵，你一定还在，快指定动作。综合喵喵，综合喵喵，保持你的音腔日文，不可以音腔日文。喵喵，哎，喵喵你来了，喵喵你来了，我刚刚当掉。喵喵，你可以指定我一个动作，因为下课，下课好像已经下课了。下课十分钟的恋爱，综合喵喵，可以，你可以。指定一个动作，音腔日文，好好玩，太突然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开始吧，恭喜，来个大爱心吧，好的，好，哎，我要拿远一点，哎，哦，好，然后 P 柱要录进。好了，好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好了，再来是第三名的 Cantano， 你要我比什么动作呢？警告一只早退，抱着娃娃坐好就可以，好，退，那要远一点嘛。哎呦，OK， 好，再来是第二名的卡丘，卡丘，你要我比什么动作呢？你要我比什么动作？嘟嘴装可爱。好了，极限了，极限了，不行了，极限。我不会装可爱，太难了。好，第一名是手滑哥，你要什么动作呢？手滑哥，手滑哥，都崩图，删掉，各位，快删掉！会比 Team A 的手势吗？不会耶，我只知道 TP。
欸，我连 TP 的手势都忘记了欸。不会耶。英文 A， 英文 A 要怎么比？这样吗？欸，他怎么比啊？教我一下。这样，这样吗？这样吗？这样吗？这样是金字塔，这样，哎，哎，这样，这样吗？这样吗？好，确定哦。好。这样啊，这样这样吗？不行啊，我手指有点残残残，其他手指收起来，这样很奇怪。穿稍短下日记点歌之群，谢谢你米粉泽，不勉强，对不起。我什么都有点问题，好，所以这样 A 是可以的，好好好 ，OK， 好，那期待明天的直播哦。我明天你把手指变不见好了，那要请佳玉来，我手指才会变不见。期待明天的直播吧，明天会直播，哦，要记得看我，同一个时间7:30到9:00，去结印吗？引分身之术，妮妮。我爱子萱，好，明天，对，明天还有直播，我加播了，明天有空就来，拜拜，好，快跟我拜拜，米粉泽，拜拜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又忘记哦，阿基拉，拜拜，卡丘拜拜，华华弟弟拜拜，吕冠拜拜 ，Ben 拜拜，小华哥拜拜 ，Cantino 拜拜，卡丘拜拜，爷奶拜拜。干喊拜拜 ，Kuro 拜拜，东海喵喵拜拜 ，Ben 拜拜，高桥城拜拜，不可以日本腔啦！你说，可是大家都已经讲说 Ra 了，已经说了，我已经记得了。边缘忍者联盟的毛怪船长，拜拜。博汉拜拜。数字君拜拜，欸，数字君就是你，我什么什么什么啦的那个阿基啦，周日可以改时间吗？什么什么什么改时间？耶，yeah, 花花弟弟，你有，对啊，你上次没有待到最后，然后我就跟空气拜拜。好，明天再讲，你们明天要讲的事情再讲，拜拜，拜拜。